你好，欢迎来到我们的播客。今天我们要聊一个，可能每个人都会中招的话题。对，就是久坐。我刚才还在想，咱们录这期节目的时候，是不是也在坐着？哈哈，你这么一说还真是。现在想想，从早上起床到现在，我好像除了上厕所和倒水，基本上都在椅子上。就是这样，而且不光是工作，回家了还要坐着看电视、玩手机，有时候一坐就是好几个小时，完全没意识到。但是你知道吗？这个看起来很平常的习惯，其实对身体的伤害比我们想象的要大得多。我最近看了一些研究报告，真的挺吓人的。怎么说？先说最直接的吧，就是血液循环。你想啊，人坐着的时候，特别是保持一个姿势很久，血液流动就会变慢。对，我有时候坐久了站起来腿都麻了。就是这个道理，血液循环一慢，血液就容易变得粘稠，然后这就麻烦了，高血压、动脉硬化这些问题就可能找上门。等等，就因为坐着。不只是这样，我看到一个数据，每天久坐超过8小时的人，得冠心病的风险比那些经常活动的人要高20%到30%，这个比例还挺高的。更可怕的是，长时间坐着，下肢的血液循环会特别差。你知道深静脉血栓吗？听说过，但不太了解。就是血管里形成血块，如果这个血块脱落了，跟着血液跑到肺部，就可能引起肺栓塞，这个是会要命的。天哪，听起来好严重。不过我觉得大部分人可能更容易感受到的是腰酸背痛吧。对，这个是最直接的。你想想，坐着的时候，脊椎承受的压力是站立时的1.5倍。1.5倍。如果你再敲个二郎腿或者驼着背，压力能飙到3倍。我现在就想直一下腰。哈哈，我也是，长期这样下去，腰背部的肌肉就会劳损，腰椎间盘的压力也会增加，慢性腰痛、腰椎间盘突出，这些都是常见的问题。我有个同事就是腰椎间盘突出，经常疼得厉害。他说就是因为长期坐办公室。很有可能还有颈椎，很多人坐着的时候喜欢往前伸脖子，特别是看电脑的时候。对，我就有这个毛病。这样时间长了，颈椎的生理曲度就会变直，然后就是肩颈僵硬，颈椎病严重的话还可能压迫神经，手臂会发麻。我最近确实觉得肩膀特别僵硬。那除了这些骨头、肌肉的问题，还有别的吗？有啊，而且可能更严重，久坐对新陈代谢的影响特别大。新陈代谢。你想，坐着的时候身体消耗的能量很少，多余的热量就容易变成脂肪堆积起来，特别是肚子和屁股。这个我深有体会。我看到一个研究说，久坐的人内脏脂肪面积平均会增加12%，腰围每年可能增长1厘米多。1厘米多听起来不多，但几年下来就很可观了。而且不只是胖的问题，久坐还会降低胰岛素敏感性。这是什么意思？简单说就是身体对胰岛素的反应变差了，血糖就不容易控制，得糖尿病的风险会大大增加。糖尿病，这个确实挺吓人的。对，有研究显示，每天久坐超过8小时的人，患2型糖尿病的风险会增加1倍多。1倍多？还有血脂的问题，久坐会让分解脂肪的酶活性下降，血液里的甘油三酯会升高，好的胆固醇会降低。听起来久坐就像是慢性自杀。这个比喻虽然有点夸张，但确实久坐对身体的伤害是全方位的，比如说消化系统。消化系统也会受影响。当然，坐着的时候肠道蠕动会变慢，消化就不好。你有没有过坐久了觉得肚子胀不舒服的经历？有，特别是吃完饭马上坐下工作的时候。就是这样，而且食物在肠道里停留时间长了，水分被过度吸收，就容易便秘。便秘，这个确实很多人都有。长期便秘还会加重肛门周围的负担，可能诱发或者加重痔疮。哎呀，这个话题有点，但确实是个问题。
哈哈，确实有点尴尬，但这都是实实在在的健康问题。还有一个很多人忽视的，就是对心理健康的影响。心理健康，对，缺乏运动会导致内啡肽分泌减少。内啡肽你知道吧？就是让人感觉快乐的激素。哦，所以久坐的人容易情绪低落。有这个可能，而且久坐往往意味着缺乏社交活动。一个人对着电脑或者手机时间长了，确实容易焦虑、抑郁。这么说起来，久坐的危害还真是方方面面都有。是的，其实从中医的角度来看，也有类似的观点。中医怎么说？中医有句话叫久坐则血脉滞，意思是坐得太久，气血运行就不畅通。气血不畅通会怎么样？会形成气滞血瘀，表现出来就是胸闷、肋骨疼、手脚发麻，脸色也会变得暗沉。听起来和现代医学说的血液循环不好很像啊。对，虽然表达方式不同，但说的其实是一回事儿。中医还认为过度安逸会让脾胃功能变弱。脾胃功能弱会怎么样？就是消化吸收不好，容易肥胖、血脂高、脂肪肝这些代谢性疾病。这和刚才说的新陈代谢问题也对得上。还有就是肾主骨生髓，长期不动，肾气得不到充养，骨骼就缺乏滋养，容易骨质疏松。所以不管是现代医学还是传统中医，都认为久坐不好。对，基本上是一致的。不过虽然久坐的危害这么多，但我们也不是完全没办法。对，总不能不工作不学习吧？有什么好的解决办法吗？最简单也最有效的就是定时动，建议每坐30到60分钟就起来活动5到10分钟。5到10分钟做什么？可以简单走走，或者做一些拉伸运动，比如转转脖子、耸耸肩膀、扭扭腰。这些在办公室也能做。对，不需要很复杂。我听说有个3分钟通络操，就是头部按米字轨迹转动，按风池穴，还有屈膝伸脚尖这些简单动作。风池穴在哪里？就是后脑勺下面颈部两侧的凹陷处，用拇指按揉，能缓解颈部疲劳。我试试，确实有点酸胀的感觉。对，有感觉就说明按对了。除了定时活动，坐姿也很重要。什么样的坐姿算正确？首先，双脚要平放在地面上，不要悬空，背部挺直，肩膀放松，电脑屏幕要和视线平齐。我发现很多人，包括我自己，都喜欢把电脑放得比较低，然后低头看。这个习惯确实不好，可以用支架把笔记本电脑垫高，或者调整显示器的高度。还有什么需要注意的？椅子最好选择符合人体工程学的，腰部可以放个腰垫来支撑腰椎的自然曲线。人体工程学的椅子是不是很贵？不一定，主要是要适合自己，关键是要有良好的腰部支撑和可调节的高度。除了这些日常的小调整，还需要专门运动吗？当然需要，适当的有氧运动和力量训练都很重要。比如说游泳、骑自行车、慢跑、瑜伽、跳绳，这些都是很好的有氧运动。建议每周累计150分钟中等强度的活动。150分钟听起来挺多的。其实平均到每天也就20多分钟，可以分散开来，不一定要一次性完成。那力量训练呢？深蹲、臀桥这些动作可以强化核心肌群，改善姿态，特别是对于久坐导致的臀部肌肉无力很有帮助。臀部肌肉无力？对，长期坐着臀部肌肉得不到锻炼，就会变得无力，这会影响整个身体的稳定性和姿态。原来如此。那在饮食方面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吗？有的，多吃杂粮、蔬菜、水果，减少高糖、高脂肪食物的摄入，还要保持适量的水分摄入。多喝水还有个好处，就是会经常上厕所，自然就要起来活动了。哈哈，这个想法不错，确实是一个被动的提醒机制。说到这里，我想起一个问题，现在很多人都知道久坐不好，但为什么还是改不了这个习惯？我觉得主要是因为现代生活方式的限制，工作性质决定了很多人必须长时间坐着。对，而且有时候工作一忙起来，完全忘记了时间。
这种情况可以设个闹钟，或者用一些提醒软件，定时提醒自己起来活动。这个建议不错。还有就是很多人可能觉得这些危害不会立刻显现，所以不够重视。对，久坐的危害往往是慢性的、累积性的，等到真正出现问题的时候，可能已经比较严重了。所以预防比治疗更重要。没错，其实改变久坐习惯并不需要做什么特别大的调整，关键是要有意识，然后坚持。从小事儿做起，比如能站着做的事情就不坐着做，能走楼梯就不坐电梯。对，还可以尝试站立办公。现在有些公司已经开始推广可升降的办公桌了。站立办公，这个我还没试过。可以试试，不过要循序渐进，一开始可能会不习惯，可以站一会儿坐一会儿，慢慢增加站立的时间。听起来不错。那对于已经有一些久坐相关问题的人，比如腰痛、颈椎不舒服，有什么建议吗？如果已经有症状了，最好先去看医生，确定具体的问题，然后在医生指导下进行针对性的康复训练。自己不能随便做一些拉伸或者按摩吗？轻微的拉伸和按摩是可以的，但如果疼痛比较严重，或者有神经症状，比如手脚发麻，就一定要专业医生看看。确实，健康问题不能马虎。对，其实我觉得最重要的是要改变观念，不要觉得坐着就是休息，适当的活动才是真正的放松。这个观点很有意思。我们总是觉得坐着舒服，但其实对身体来说可能是一种负担。就是这样，人体本来就是为运动而设计的，长期静止反而是不自然的状态。说到这里，我想到一个问题，现在很多孩子从小就开始长时间坐着学习，这会不会对他们的发育造成影响？这个问题很值得关注。孩子正在发育期，长期久坐对骨骼发育、视力甚至大脑发育都可能有影响。那家长应该怎么办？首先要控制孩子连续坐着的时间，鼓励他们多参加体育活动，学习的时候也要注意坐姿，定时休息。现在的孩子学习压力确实很大，但健康更重要。对，而且适当的运动其实有助于提高学习效率，并不是浪费时间。劳逸结合。那对于老年人呢，他们可能更容易久坐。老年人确实需要特别注意，随着年龄增长，肌肉力量下降，骨密度降低，久坐的危害可能更大。老年人适合什么样的活动？可以选择一些低强度的活动，比如散步、太极拳、八段锦这些。关键是要规律持续。太极拳听起来很适合老年人。对，太极拳动作缓慢，对关节的冲击小，而且能锻炼平衡能力，对老年人很有好处。说了这么多，我觉得最重要的还是要行动起来。没错，知道了这些危害，如果还是不改变，那就没有意义了。我决定从今天开始，每隔半小时就起来活动一下。很好的决定，我也要提醒自己，不能再一坐就是几个小时了。其实，改变习惯最难的是开始，一旦养成了新的习惯，就会变得自然。对，而且当你开始感受到身体的变化，比如腰不那么疼了，精神状态好了，就会更有动力坚持下去。正向循环。那我们今天就聊到这里吧，希望听到这期内容的朋友们都能重视久坐的问题，从现在开始改变。对，健康真的是最重要的财富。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内容对你有帮助，也欢迎分享给身边的朋友。特别是那些和你一样需要长时间坐着工作的朋友们。好，那我们下次再聊。记住，每坐一会儿就起来动一动。起来动一动，身体更健康。再见。